second frame. 第二局是丁俊晖开球。嗯，然后开球稍稍的打薄了一点啊，这样我们看白球走的力量就重了，留下了右边的进攻的机会，而且黑球左边底带也是有。乔伊斯的这个准度啊还是不错的。来看啊，看看这一杆，哇，漂亮啊这一杆！啊，乔伊斯这个连打带 K 啊，是这一杆啊，出现好几个这种 K 的非常好、啊。对，但是他这一杆是应该是有意为之啊。对啊，所以说证明他这一杆的控球啊，确实控的是非常理想啊。高杆来上一库。8。嗯，这样的话，黑球也可以去选择先去叫左边的中带啊，就现在红球堆的右上。这个有人说，这个马克乔伊斯这个侧脸有时候看上去有点像亨德利啊，这个看看球迷是不是都有这个感觉呢？我看还真是有点，这丑不冷感觉，这一看啊，侧脸在击球的时候真是有点像。24是比较高壮版的亨德利啊。这还会打吗？嗯，哎，看看啊，上去了哦，中带，中带有的打。乔伊斯啊，还是确实是进攻型哈，这个一般有机会还是愿意去打。虽然说他白球也是控制啊，带这种防守去打，但是毕竟这种球的风险还是比较大。所以呢，这个乔伊斯呢，他第一是他比较准，就是准度比较好；二一个呢，又比较好去拼一些球啊。其实这样呢，丁俊晖可以去利用，这个乔伊斯的他这种打法。嗯嗯，薄了一点点。丁俊晖 ，six。同样啊，刚才打出来这颗红球，现在还是能够有下球的机会的，能够看到。嗯，没有打进啊，看看弹回来的位置。这颗红球，哎，这个位置啊，左下角的底带，地杆啊，这球打进来弹一库，白球就可以做到篮球。
看看这红球会不会露出来啊？中袋，哎，应该是能打到啊，但是没有下球。够准啊！乔伊斯这个准度啊，还真是，他非常突出的一个对，方面啊。但就是控球啊，这个相对来说还是粗糙啊，不细腻。你在看他这个围球过程当中啊，这个总会有一些感觉失位的时候啊，然后靠准度呢再弥补回来。这样呢，就是让我们常说，就是给人感觉打着呀不是那么踏实。你不像这个顶尖的一些这个球员啊，你像丁俊晖啊，奥沙利文啊。应该说，在他们围球一旦在这个围起来之后啊，这个你会感觉没有，就是很难看到他有失误的这种可能，因为这个白球的到位率啊非常高。其实这样的选手才会让这个对手啊更加犯怵。有时候你坐在那儿啊，就是你的对手坐在那儿，可能会感觉越坐越凉，因为你总是看不到这个自己上手啊去打的机会。这一次 K 球也没有 K 好。Left。Bad choice. Left。哦，再看中间的这三颗红球啊，看看是不是对着袋口的，还在仔细的看啊。再从袋口那边来看一下，这三颗连在一起的这三颗。这个是在瞄。右边的那两颗啊，可能都像是对着袋口的。哎，差还一点真是点。差一点啊！又留下一个中台的机会给乔伊斯。你看，这就是咱们说他这个控对，球不没有细走腻上啊。来白球对，其实这是非常好的机会了啊。啊。你要给到这个像丁俊晖抓到这个机会打进啊，这个到位率呢就会非常高。但我们看乔伊斯自己又这个失掉了这么一个非常好的机会啊。Bad choice one。本来是自己一个非常主动啊，这个可以连续得分拿下这局的。但这样的话，现在做一杆，虽然还是先手啊，但是毕竟是还要再等机会。这扎杆，哦，这球过头了，扎过头了。Miss。Bad choice four。还会摆回去。这球过中袋一点点就好啊，一旦要是多了的话，还会出现刚才这种情况。还是没有解到，Miss。Mark choice four。这只能是刚好过中袋啊！一旦要是扎杆的弧线大了，这就不行啊！刚才通过两杆已经能够看到，
这个还真不太好控制啊。嗯，确实是啊，难度非常大，很细腻的控球啊，这是。哎，这杆看能不能扫到？哎哎呀，呦！miss bad choice four。真是啊，差一根头发丝儿，但就是没有碰到啊。第四杆，这杆就是不能让它旋转出的太多啊，在吃到库边之后，哎，这杆没问题，这个听这个力量应该就没问题了啊。嗯，但是啊，这个红球哈，能打，对。嗯，但是看乔伊斯也不太敢去打啊，那两颗球确实离得比较近。接着来防，嗯，这杆防守的位置啊还是非常好的啊，咖啡球把中间的红球挡住了。这球。还是没太看明白，刚才丁辉难道真的是准备往下打吗？要是打的话，那就太冒险了，因为白球肯定是要撞到下方的红球的。所以丁辉也起身啊，重新来去考虑。看这个瞄球，真是瞄的是这一颗啊。哎，还好没有把这个边库的红球给带出来嗯，啊。看来这个第一次的选择跟第二次选择应该是一样的啊。他其实第一次在瞄的时候也不是在往，我说也是不能往里打啊，这杆没有道理往里打啊。但是他这种防守呢，的确是真是艺高人胆大啊。因为白球一旦稍微的控的差一点，都会把这个边库刚刚那颗红球给顶到这个袋口。刚刚这杆也蹭到了，有一点点的运气啊，这杆。但是毕竟还是自己，首先是自己这个判断上面啊，认为这颗球是可以防住的，所以这还是这个跟水平有关啊，艺高人胆大，敢去这么选择。所以证明现在丁俊晖啊，其实他还是非常的冷静啊。并没有在感觉第一盘啊这个领先分数，然后出现一个意外的次杆之后输掉啊，然后第二局呢感觉上来这几杆又都不是很顺，仍然是很好的这个控制了自己的这个情绪。嗯，这杆防守啊不到位，现在留下了中间有一颗红球，右边底袋啊，刚好是可以连攻带防。好的，漂亮！看看啊，顶到会顶到吗？顶到黄球，还不嗯，错。哎，哇！看看是一个什么样的角度啊？嗯，角度并不大。
我比较直。嗯，借了一下这个咖啡球弹回来，哎，粉球要是没挡到的话，这位置还非常不错啊，刚好可以做黑球。哎呀，这杆法低了啊！想这个贴着红球啊滑下来呢，做这个黑球的左边的底带的，结果这个一 K 红球，那力量就减了，这样这杆又没得打了。定位，four。丁辉感觉这盘上来之后的几杆上手啊，都不是很顺哈。是。刚才有一杆是 K 球之后也是没机会。嗯，这杆啊，还真是不太好防。乔斯这杆也是先把红球给打到底库，白球停这个位置啊，没有进攻机会就好了。但这样的话呢，丁俊晖又是先手的来去做防守啊，看看咖啡球能不能够起到作用。好球啊，漂亮漂亮！这下乔伊斯就比上一杆更麻烦了。当然，这杆现在还是可以去选择粉球的右下啊，右下那颗红球打厚一点啊，白球还是有两库。防回去的这个线路的，嗯，现在红球已经完全散开，看这杆薄球。非常不错啊，嗯，这白球的力量稍轻一点啊，看看啊，乔伊斯应该又可能会去进攻右边的红球，哇，很好啊，还是真的很准啊。嗯。嗯，顶了一下篮球，好像把篮球顶到了袋口去了啊。啊，这样刚好篮球可以打。比较薄啊，这样白球呢不是特别好控啊。嗯，看这个打进篮球这个角度来看呢，是奔着这个红球撞过来。哎，这杆撞的还真是运气不太好啊，Six。刚好两颗球互相之间挡住了，但是现在还有一颗中袋。嗯，Seven。非常准啊。乔伊斯也是有点儿。打到哪儿算哪儿啊！是，那这一杆肯定是更多的保证准度啊。那现在这个粉球就又到了一个很舒服的位置了啊，蹬下来一点点，右边的红球，这一局乔伊斯又有可能拿下啊。现在领先47分了，还需要一红一彩，13。可以超分。14。
21. Twenty-two. 领先了56啊，这局已经确保拿下了。29. 30. 所以像乔伊斯这样的选手就要看丁俊晖这边了啊，看丁俊晖这边的发挥，对啊，是否连贯啊，稳定。37 and frame。如果丁俊晖没有一个完整的发挥的话，就会被对手这样一块一块的切割。对，其实机会一定是丁俊晖会更多啊，因为乔伊斯还是会去犯一些错误的。对，关键丁俊晖只要是上手能够